你先听我看嘛，我咧头毛有整齐无啊？哈。牵你的手，骑用你的身边，两人是不是做过什么？爱情的锁匙藏伫咱的心，原来幸福伫身边。水啊，已经真水啊！敢真正真水？当然嘛水啊！你若是我的女朋友，我24点钟踮伫你的身躯边，袂甲你分开啊！哎呦，你安尼讲，我就歹势呢。时间我结婚哦，你一定要包较大包的给我，知影无？为什么呀？你是我的国小同学呢，佮是我唯一的好朋友，我会请你坐主导的好不好？好，我去你倒下讲啊，吼，莫讲较大包的啦。这尔大包，互你安尼好不好？这物真是哦，我上好的臭脚好。